银千百两，惆怅难言，浊酒几回酿。烟雨中小巷回廊，谁抚镜坐盘烟一次回塘。轻骑薄雪须一曲离殇，日翠落许过又何妨？依稀梦枕点亮，看迢迢年华又望见故乡。烟雨沾热杯梨花脏，戏子折袖深深诉过往。石板桥流淌岁月无情试错的仓皇，当年深藏江南的你依旧在心上。莺啼如常我情思量，莲的半尺端详过平江。乌篷车摇晃玉兰烟烟，波光碎影旁，却再也寻不出那年你莞尔一笑时的模样。大家都知道，最近店里生意惨淡，已经入不敷出了，很多的回头客大户都已经不见了踪影。现在连琵琶和何总都出去兼职了。今天把大家聚在一起，就是要商量一件事情，如何增加我们的财路。姑娘们，你们露一手的时候到。这么说吧，天要塌了，地要崩了。银烛秋光。不行，好，就这么决定了。小二，安排一下，马上开始吧。好嘞。哇，西川姐姐，你练的是哪路门派的招数？我练武的。姐姐真是勤奋，我真是要好好跟西川姐姐学习一下为人处事之道。不知姐姐不吝赐教否？赐教不敢当，我们互相学习，共同进步。姐姐真好。眼下妹妹就有一件事情想请姐姐帮忙，不知姐姐愿意否？姐姐应该帮不了你，你还是先走吧，我还要练武呢。乖。姐姐当真练的是舞蹈吗？我怎么觉得有一点点像剑法？哦，对，就是剑法。哦，好，妹妹的事儿就是姐姐的事儿，你说。
那我可就真说了，姐姐不要反悔哦。快说。且听奴家细细道来。姐姐也知道，妹妹从小家境富裕，衣食无忧，从来也没有吃过什么苦。只因为家父召奸人所害，锒铛入狱，至今未得昭雪。我本想替家父开脱罪名，可没想到这奸人竟然将我卖入此地。现如今我是囊中空空，自保都是难事，更何况说重点，姐姐。我是妹妹。不好意思，我糊涂了，妹妹。我就是想学学迎客之道。哦，这事儿你不行，你自己都说了，你出身高贵，哪受得了这种人情世故的冷落？啊，好，我帮你说。花姐，你找我来这里？小声点，重要事情叫你来这里。不就是店里生意的事儿吗？咦，我倒没发现，除了弹琵琶之外，还有其他事情是你关心的？虽然琵琶心系琵琶，但最近对于画满楼之事，琵琶也是略知一二。对于如今的局面，琵琶也是深有同感。没有规矩不成方圆，各界官员都有等级品相之分，从事陪酒陪聊工作也是一样的。身份认同？你呢，要把姑娘按品貌和才艺分成不同档次，然后把主动权交给客人手里，让他们根据自己的财力实力进行选择。这样一来，那些有头有脸的人都会愿意出高价钱，那是身份的象征。这我们花满楼的生意啊，自然也会蒸蒸日上。原来还有这等奥妙，那我就以春为头牌，你认为如何？也好。哦，听你这意思，你是想让我把名字让给你？惜春姐姐，你误会了，这花满楼的头牌当然非你莫属，我可不敢不自量力。再说了，跟姐姐你相争没什么好处，我是想请姐姐替我夺得一个夏的称号。哦，那好说，需要我帮忙的时候说一声就行了。谢谢姐姐。不客气，去吧。好的。如今局势混乱，花姐如此安排必有理由，而莫愁所听或许并非如此。这探子测了这么久，应该是在这儿啊。夏姐姐，你来干什么？你这么晚了，在厨房做什么？你这么晚了，你来厨房干什么？我方才去你房间找过你，可是你不在，于是我就寻思着出来找找，没想到还真找着了。这么巧合的事儿，你在我房间没找到我，到这儿又找不到我，就来这儿找我。也就是说，他知道我的行踪。你找我有事儿？我有一事想请夏姐姐帮忙，不知可否？可以，你说。你且听奴家细细道来。事情是这样的。真的啊？你想叫春呐？春姐姐和夏姐姐的地位，我当然不敢动摇，我只想要一个秋的称号，便心满意足了。可以啊，没问题啊，反正跟我没关系，支持赞同。那先谢过夏姐姐了。到时候有什么要帮忙的，请夏姐姐不要忘了哦。记住了。那你现在？我今天晚上没吃饱，我到厨房找吃的。你先回去吧。你的事我记住了，我的事儿不要给我忘了。好的。
上次姐夫都来了，难道现在局势已经如此混乱了吗？姐姐，娘亲，我好想你们，好想无忧无虑的生活在你们身边，也不想那么复杂，那么多纷扰，只求快乐。难道这就是江湖和人心吗？你们放心，姐夫的事情我会盯着的。不过嘛，在这满满的客人当中，玉儿一旦遇到了如意郎君，一定会回到你们身边的。秋玉姐姐在吗？来了，来了。秋玉姐姐，你刚刚跟谁说话呢？没有啊。啊，我好像听到你说如意郎君。哦，我们不是在排戏嘛，排位嘛，我在练诗词歌赋嘛。你找我什么事情啊？姐姐，你先坐，且听奴家细细道来。回去吧，走了。姐姐当真记下了？记下了。我就想要村的排名嘛，只要不要跟我讲，我都会支持的。小姑娘家家的，早点睡觉。走了。那莫愁，谢过姐姐。走了。事情已经基本搞定，鹬蚌相争，渔翁得利。哈哈，你真的天生就是一个言官说客。莫愁啊，莫愁，你就等着名满天下，做花满楼的头牌吧。爹爹，我终于有钱替你昭雪了，你且在狱中再委屈几日。醉翁之意不在酒，花满楼的水深着呢。小二，你有事儿？有大事儿。说。一般来说，做花满楼的头牌是一种什么样的感受？说得越细越好。哈哈哈哈。说不清道不明这纠缠，有几处雨那雪花飘，惶惶中日思，浮生半梦，如今我却红尘年了，那雨无情花淡漠年华，岁月流逝，留恋牵挂。你眼角奄奄，有情渐变，无心插。